大家好，我是二毛。这几天我们这儿天气一天比一天好。这几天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就是给毛孩子们把院子里边的环境改善改善。而且就是我这几天看到这个房子裂开的缝隙有点大了，我真怕哪一天万一倒了以后就是把毛孩子砸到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墙体就是分离了，已经这么大的缝隙。万一毛孩子们在前面玩着，这个前面直接倒塌下来，毛孩子们就直接砸到了。这一天我在想，就是把它拆掉，把这边重新盖一排房子算了，因为这儿房子也不能修了，而且咱们的毛孩子也是越来越多。完了，天气一天要比一天暖和了，到时候毛孩子们没有一个好的地方去的话，是真的不行。这一天我一直在考虑这个问题，今天就是跟大家来一起探讨这下这个问题。大家说二毛应该怎么整呢？完了，这边也塌陷了。今天就是带大家参观一下二毛的院子。其实我现在感觉这个院子还是有必要改造一下的，因为改造好以后，就是毛孩子们住的也舒服，二毛就是感觉这个院子也就像院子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是2间房间。完了，这边房间已经塌掉了，这是连在一起的。完了，这边二毛现在就是关的猫咪，这边住了有8只猫咪在这边住呢。你看，干啥你们？完了，狗狗现在是跟我住在一起的。接下来我就是带大家参观一下院子。这边这个房子也不能住人，就是已经塌陷了，是一个当时那个年代土垒的那个房子。带大家看一下里边啊，这都不能住人，这全是里边土垒的，看全是堆一些杂物。到时候我感觉这个房子也没有必要存在，直接拆了就行。完了，这间房间就是二毛跟狗狗现在住的房间。还有这边，这个是啥呢？这个是之前我们家里边就是农村嘛，会养一些猪呀什么的。这以前是猪圈，完了现在就是也没啥必要了，现在也是堆一些杂七杂八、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反正就在这里边。到时候把这东西全部收拾出去，院子还是挺大的，真的。还有这边也是猪圈了，这边之前也是猪圈，完了现在也是堆一些烂木头，乱七八糟的。反正感觉这个院子现在就是特别乱，你看这院子。我现在都没法收拾，没法整，尤其那几天就是地冻的，就是全部冻到上边了，整也整不起来。这几天天气好，开始化了，完了也可以整了。不知道看一下怎么整呢？大家也可以给二毛一个意见，因为毛孩子们实在没有地方玩。你看这院子里边乱糟糟的。这边这个房子是咱们买回来隔离狗狗的，到时候咱们可以做库房啊，乱七八糟的，反正都可以用得上。包括现在这个房子里边也关了一些小奶狗在里边。白天的话，小奶狗就是跑到外边了，就是我放到外边；晚上的话就关到里边。院子里边基本就是这么个情况，但是我不知道该怎么改造一下会好一点。大家可以一起给二毛一个意见。